嗯，观众朋友食饱未？老师平安。平安，文清平安。即礼拜敢有做较济梦？有梦到啥物吗？咱想要困足好吼，无梦吼。本来老师互我即张图的时候，我想讲，我搁甲阮厝的人讲，这袂歹吼，即间厝伫即啥物，这是啥物？哪内面感觉足树爽快。哪来？哦，树哪来感觉足爽快。老师讲这哪像诶鬼屋，我想讲金少看，哪像诶怪怪的吼。这那像诶阴森森吼，无啥物讲，无人吼。啊来，伊诶台阶搁足济，生足济青皮，哦，还鱼哦，迄叫做蹄是毋是吼？青皮，青蹄观众朋友，咱今仔要来讲吼，迄梦是对倒来诶哦。就是讲，你敢有去请人甲你解梦过？还是你梦着啥物吼？有去叫人吼来甲你讲，你感觉我梦安尼是啥物意思？应该拢有着吼。欢迎你会当写落来，互阮知影吼。你感觉梦是对倒来诶？来今仔老师要来讲吼，圣经内面是安怎解梦诶哦？咱要安怎去解梦安尼对无吼？所以足精彩，爱来听了。来，咱来看分辨吼，咱来分别讲梦是对倒位来。大部分分做三个方向啦。第一个讲对上帝来，上帝启示；第二个对撒旦来，就是对魔鬼来。来就是咱讲日有所思，来也有所梦。讲你即时想啥，永远是会梦着，就是人的生理，还是讲心理的问题，就引起永远是咧困眠人。有时是无意义的，有时是对对未来，咱来做分别怎样解梦？咱今日来看吼。第一，对上帝来，你的记忆一定清楚，就讲我梦的即个梦，迄个影像会足清楚。是。因为上帝来目的就是讲要教示甲督责，有时是要教示咱，要甲咱设备啥物还是互人归正，互咱行毋对的时阵会当回头倒转，甲引带人学义理。是。合伫圣经的原则，对上帝来，大约安尼分啊。袂当黑白讲诶，对无吼？因为我定听人讲，迄上帝讲叫我共你结婚，有即种诶人，足济足好势。来对社会对一方面会当讲是对魔鬼来的违背圣经的原则。无论好梦啊歹梦啊，对魔鬼来无一定讲拢好梦无一定讲拢歹梦。歹梦也是好梦，拢有。对上帝来也是共款安尼吼，上帝来的梦有哪有好诶，有哪有歹，拢共款。魔鬼来也是共款。咱来看撒母耳记上16章14节，耶和华的神离开扫罗，有歹神对耶和华遐来搅扰伊。咱对这段圣经，咱会当看出来讲耶和华的神，就是讲耶和华，因为你无爱尊敬耶和华做大，你掠准家己更加比上帝较高，安尼上帝就离开你。离开你的时阵，说了就是安尼毋听约束，毋听上帝约束，先知家的约束。就是安尼，因为安尼来上帝离开。上帝离开伊足艰苦，因为伊嘛要出去烧钱，本地拢问上帝上帝就甲伊讲会使出，袂使出。即摆拢无人甲回答足艰苦。所以上帝离开一个人，迄个人的心就空的魔鬼就进入，所以伊所梦到的当然是对魔鬼来。但是你有歹神对耶和华遐来，小那歹神就是魔鬼啦。有魔鬼小那个对耶和华来咧，咱知影魔鬼所有的作为有哪受上帝的限制。
上帝伊袂使限制伊黑当做白人到什么，咱会当约笔记，咱就知嘛。上帝甲迄个魔鬼讲好势啊，讲好，实在你安尼甲试，但是伊的性命你甲留咧。上帝毋是安尼甲魔鬼讲，所以魔鬼所有的作为，若毋是上帝允准，伊拢袂当做啥物。所以讲，一个信仰所有人都免惊鬼啊，有无？因为伊袂当做啥物。后来第三项就是讲生理的问题、心理的问题吼。这咱看第二张好啦。好梦歹梦，袂当因为好梦歹梦讲这是对上帝来，对魔鬼来，袂使安尼分啦。是。来，解梦，咱即摆来讲解梦的问题哦。你若梦去一个梦，是毋是爱解梦？要解梦免安讲，免安解，咱对圣经的例来看安怎解梦哦。啥物人会当解梦？你找谁较对哦？咱来看，家己上帝若是上帝来的梦，一定互你家己会晓解说。一定哦，你若是家己袂晓解说，一定有感动另外一个人甲你解说。这是对上帝来的。咱看一个我讲别人会当解说，就上帝启示别人来甲你解说。咱看创世纪有个酒政甲县长，就是都帮长啦，甲酒政长两个甲约瑟三个人拢关伫监狱。因为因拢犯罪，其实因无啥物有罪无罪无一定啦，总是着互人关入去伫监狱做伙关做伙。有一工酒政长伊着梦一个梦，迄个杜帮长也梦一个梦，一个梦伊讲我看到三拍葡萄吼，三拍葡萄伊着积伫阿壶内底，佮放去伫我倒王的手互伊啉。一个就梦伊真甲伊想无讲，因为即个梦真清楚，足清楚，所以就感觉讲，即个梦一定有特别的意义，但是伊完全想无毋知影，所以心内真郁卒，真艰苦心。迄个杜梦长梦一个梦伊讲伊头壳顶有三坑的食物，毋过上顶悬迄半呢，迄半物件互飞鸟来甲伊捅去，会食一个物件，飞鸟来甲伊捅去，就即个梦，就是梦因所梦的梦是毋是一个异象？看到一个足明显的象，伊拢袂当袂去接。伊就讲毋知要哪当然啦，甲伊做伙有一个叫约瑟，约瑟就知影讲恁两个今仔日甲遐尼艰苦心的，看咧忧愁，我拢袂透。面拢袂开是啥原因咧？因就讲，阮着梦一个梦，足艰苦啊，毋知影要哪，无人毋知影要安怎办啊。约瑟就甲伊讲哦，这伫创世纪40章第8节，约瑟安怎回答呢？讲解梦敢是在伫上帝？你甲我讲，伊讲毋是在伫上帝。伊足简单啦，伊毋是讲我会晓解梦，伊毋是安尼吼。讲解梦在伫上帝你甲我讲上帝启示，我甲你讲，无定定下来，所以约瑟有迄个把握，讲解梦就在伫上帝，毋是在伫人啦。所以两个就甲讲，结果伊所解出来梦是正确。3日后，伊讲三拍配道就是3日，三坑食物就是3日，3日后一个人互抬头，一个人是。肝佮恢复伊原质，佮共款佮芳菲法老王，拢共款。但是伊出去以后，虽然约瑟有甲交代讲，你若出去以后，你着毋通袂记得我。伊出去以后，就完全甲袂记得啊，着甲伊放袂记得就对啊。有一工，经过一冬两冬，法老王梦一个梦非常艰苦。法老王迄个梦更较奇怪，伊安怎梦呢？法老王讲，伊梦到3只足肥的牛母，毋是啊，梦到7只啦，7只足肥的牛母。
对尼罗河起来，尼罗河起来即7只肥的牛母，无偌久个7只个爬起来，即7只牛母是足瘦，瘦甲安尼3比8，即个足瘦的3比8的牛母，甲迄个肥的食掉，即瘦的甲7只肥的食掉，伊望去即个梦，后来佫望去一个梦，我都有梦2个梦第2个梦讲有7岁，未遂有7岁，足肥的，足大粒，迄麦足大粒，出来后来佫有7岁，安尼互风吹甲将要打去，白穗安尼迄个足歹的穗，佫食掉迄个足肥的穗。伊梦即个梦，因为足清楚，法律王文足艰苦，甲全国的所有看命的啦、算命的拢调下来。这个有啥物人我都解决，连一个都无啦。拢无人我都解决到，互法律王会当心安。我那是照常艰苦。即个时阵迄个旁陪互伊迄个杜班长，甲忽然间想着讲，哇！我较早管理家个时，就是有一个人甲我解梦真正呢有应验的，就甲法律王讲我有发生即件代志。法律王就讲你较紧甲伊叫来，就是约瑟啊，真正甲伊叫来。叫来以后，伊讲全国的人已经拢无法度啦，算命神的也无法度啦，什么神明的神拢无法度啊。约瑟安怎回答法律王呢？伊讲，解梦伊讲，迄个共款40章16节约瑟就回答法律王讲这毋是在伫我讲解梦的代志我虽然甲迄个杜班长解梦，但是这毋是在伫我，伊明明甲我咧讲毋是在伫我，这在伫上帝。敢若上帝晓解梦，无人会，所以别人会晓解梦，是啥物人会晓解梦，根本就无人会。本地是讲，敢若约瑟会晓对无？约瑟讲我嘛袂，敢若上帝，所以咱知影解梦的问题，就是对上帝来，所以人毋免你请人解梦啊，你家己解就好，会当解就解，袂当解就不要解啦，毋免解啦。就是上帝甲你讲对无吼？因为拄仔讲，家己会当解，就是其实是上帝。上帝就甲你启示啊。直接甲你讲答，有当时是叫别人来甲你讲，嘛有人是毋知影，爱等足久以后才知影，像迄约瑟家己嘛是做梦第三有咱这第3点无人会晓解，敢若会当等候时间到。一时无需要解啦。就约瑟细汉的抑个少年，10几岁的时阵。伊咧长稻草嘛，还是讲袂过，伊兄弟长诶来甲伊拜，即个梦伊家己嘛毋知，嘛无需要得到答案。但是经过10冬、20冬，伊说再上以后，伊诶兄弟到埃及去掠米、掠麦甲伫遐甲伊拜，有无？即个故事来应验，所以等时间久来应验，所以你毋免足急着要解。无解无要紧啦，来第4点咱解梦的迄个问题，第4点就讲永远无需要解。圣经有一个所在讲永远封存起来。梦是无爱解但你遐第8章26节，前所讲会晓早起的异象是真的。总是你着防捌迄个异象，因为是关系最日后的事。这是上帝互但以理梦一个梦，佮甲伊解说，佮甲但以理解说，讲即个梦的意思是啥物？佮解说了以后，讲你防捌，你莫讲，你也无需要讲。你从我放起来，因为即个代志讲。无人知，无因为就是讲，伫你活的日子你看袂到，所以你无需要注意个代志，所以有那防捌起来。所以梦，你若是有梦，是安尼黑白梦的，互伊去；若是对上帝来，你一定会晓解；若无人会晓解。
所以你毋免为了即个来操心，来艰苦心。梦人无需要艰苦心啦，你梦着啥，就家承受就好啊。就是讲，你对，不是爱来看圣经，了解上帝的旨意是啥物，上较嗯，重要，比你所有的梦较重要吼。是，梦对于敬畏上帝的人是提醒甲帮赞。安那你若是无敬畏，就讲你掠上帝做较要紧，比遮个代志较要紧，毋通互梦甲你惊着毋通为遐来操烦。敬畏上帝较重要咱看箴言9章18节若无启示，以上百姓就放纵独执行，要接受律法的就有福气。所以，伊互你有默示异象，还是讲迷茫就是要叫你会当接受律法。来第29章19节简单用话，萝卜毋肯受教导。伊虽然明白，也无注意。讲伊若敢若上帝若敢若用话甲你讲，并无注意，就是讲你讲的随便个，就是讲无咸无正，就是讲你讲了就随甲袂记咧啊。虽然明白，虽然我甲你讲，你也明白啊，毋过你袂注意，你要家己掠做最要紧。但是伊若用梦的事，可能你会家迄个做记号，从较深的印象定了咧。所以有上帝的启示，上帝一定爱启示啦。所以一个我知影真济牧师因为什么要做牧师？因为上帝有甲伊启示，有甲伊呼召，伊拢得到一个上帝的启示，叫爱安怎做，所以伊就放弃伊家己。我知影我所捌的有做医生做啊真好几啊个啦，做啊真好因为上帝甲伊启示，呼召伊去传福音，伊将医生的职责放落来，就去伫迄个伊呼召的所在，可能去伫外国啦，伫遐来传福音。有真侪是安尼啦，就是讲所有的牧者做牧师的人，因差不多拢一定得到上帝的启示呼召，就是讲有迷茫互伊，异象互伊你若有迄个异象呢？人若是有迄个异象呢，有足侪好处啊！伊就袂向世俗来压力来妥协做歹你袂对人去做人做歹是快乐，你袂快乐你工作呢？你工作虽然真艰苦，真艰苦来讲，有哪是足热情，像保罗啦，保罗迄个。咱圣经的保罗，伊毋是互人掠去关，佮互人拍，伊嘛是足欢喜来传福音。伊一点仔都袂惊，伊一点仔都无忧愁，也无感觉艰苦。伊是真乐观，继续传上帝所予伊迄个意象。各种的挑战勇敢来面对咱最后来看，一条圣经帖撒罗尼迦前书5章16到18节，着常常欢喜，着祈祷无煞，凡事感谢，因为这个是上帝点伫基督耶稣来旨意。上帝才能改变。你迄个你来跑步呢，敢会看袂到，看袂到后壁的字。安尼是即个就是这段圣经着常常欢喜，着祈祷无煞，凡事感谢，因为这个是上帝点伫基督耶稣恩人的旨意。当你若真欢喜，常常欢喜就对啦。你若祈祷无煞，这就对啦。所有的面人的问题，你毋免甲伊当做一件代志啦。凡事来讲，所有拄着所有的代志，你着感谢，因为这个是上帝点伫基督耶稣恩人的旨意。
你若记就是讲恁常常欢喜就对。OK，咱后礼拜再来讲另外一后个礼拜要来讲上帝为什么要启示？用意就是讲伊的目的是啥物？是因为若阵毋免去想，嘛毋免烦恼，安尼是要啥搁要启示咧吼。所以所以就毋免去请人解梦，无人会晓解。毋免请对，今仔老师讲诶重点就是讲，其实咱会做梦吼，逐个人拢会做梦，但是毋免烦恼，因为迄个杜老师嘛伫下骹讲哦，解梦只啥物解梦专家上帝啊吼，专家是上帝，除上帝以外，无人会晓解啊。是，而且就是讲，咱毋免伤烦恼，所以咱若遇着啥物款梦着啥物吼，来找上帝，安尼就对啊，对无吼？好，今仔真欢喜嘛，真多谢老师，多谢观众朋友继续支持吼。即个节目是台南市教会同泰国天后基金会做伙主持的，逐礼拜一 AM 8:10，泰国7:10做伙来讲台语吼。观众朋友，你若梦过啥物吼，嘛会当甲阮讲哦吼。好，所以多谢老师，平安，平安，拜拜，再会。